不時有人食用野生菇菌之後中毒。醫管局透過基因測序技術識別中毒病人是食用了哪一種毒菇，比傳統驗尿驗血等更加精準，有助治療。香港有超過380種菇類，大部分都不能夠食用。當中這兩款鵝菇菌是本港最毒的菇，食用之後嚴重起來要換肝甚至死亡。醫管局說平均每年有大約10個人食用菇菌之後中毒入院。傳統診斷方法主要透過例如是吐瀉、嘔吐的中毒表現出現的時間間距來判斷是哪一種毒菇，或者邀請真菌學家確認是哪一種，甚至化驗中毒者的尿液、血液，但是都存在限制，準確率只是有7至8成。傾不到、問不到，那就不知道他什麼時候開始有嘔吐痛咯。如果他炒了個菇，那他還剩下一部分，起碼都還有得認下，是不是？但是如果他將它blend了，它拿個攪拌機碎了它變成了蘑菇湯的話，其實就算我找個真菌學家回來，它對著都碎了，那也很難認的嘛。醫管局毒理學參考化驗室2018年用本港中毒個案收集到的菇菌樣本或者病人胃液內的殘餘物做基因排序，再跟國際菇菌資料庫比對，從而分辨到不同真菌。三年前更加將這項技術研至臨床應用，成為常設服務。基本上每一隻的樣本我們都會能夠確認到它有沒有毒，就算是最新的菇我們都可以知道它是什麼種類，即是我們敵人當然就是有毒的毒素或者是病菌，你知道敵人是什麼，對於臨床團隊就不用那麼害怕，還有呢它做那些即治療的時候也都有信心很多，有時有信心一點他又不需要再做那麼多其他的測試，那麼掉回轉會省回錢。菇菌基因測序最快一兩日完成，每次成本只需要幾百元，除了協助到臨床診治，亦都可以更快知道哪一種有毒菇菌在市面出售，再交由相關政府部門跟進。無線電視記者何曼君報導。